多好看的一张脸！你以为我会碰你？你什么意思？既然娶了你，在外人面前，你就是谢家的少奶奶，该做的我自然都会做。回了家，麻烦你给我记着，你就是我们谢家花钱买回来的长工，我这辈子都不会碰你。要是受不了的话，离婚也可以啊，300万，原封不动的给我还。前的可是他那个人，他那张脸，听说他和谢子是初恋，长得挺像的，希望他可以结婚的。所以我和他真的长得很像。和他相提并论，就你也配？就因为我跟他长得像，所以活该被你践踏。这不是正好是你想要的吗？就看在这张脸份上，我成全你。那你那么爱他，为什么不把他追回来？是他，没想到毕业那么多年，会在这儿遇见。我说过我家的事情我会解决，你为什么要走？你爸妈开了300万让我离开你，我想了想，300万和你不是300。莎莎，莎莎，不要走，莎莎。作为诺华的总裁，居然闹出这种新闻，你这是要气死我啊你！不就是一夜情吗？我一正常男人，您气什么？身为公司总裁，你就不能有这种绯闻在身上？娶了她，这种心机女也配做您谢董家的儿媳妇？她怎么会和珊珊长在一起？人我已经查过了，没问题。这样，娶了她，我会把我持有的公司股份全部转到你的名下。不该问的，少打听。像我这样的人，果然遇不到一件幸运的事儿。听我们的没错吧？外面多少女人想嫁进谢家，就你有这个福气。你们怎么来了？这谢总家里真有钱，这地段，这面积，还有这装修，哎，这里边都是骗子。先生啊，谢总对你好吗？挺好。如果他敢欺负你啊，就跟我说，我们娘家又不是没人了，我不管他谢家是不是在洛城的首富，我们都要搬出个堂弟来。妈，星辰啊，你能不能在谢总的公司给你弟弟谋一个职位啊？安排职位，你这当姐姐的一辈子都要照顾这些。妈要求不多也不为难你，不早就行了。所以你们着急忙慌过来，就是为了这事？不然还用官城来看你吗？我办不了。办不了？你现在非常只头变凤凰，翻脸不认人啊！要不是爹妈逼着你嫁给谢凌渊，
你能有这种好日子？我太可笑了，居然还对他们有所期待。怎么，300万不够你花？你们还想从我身上换多少钱？这个不孝女，你没良心！在我家打我的人给你脸了？不是谢总，我这女儿啊，从小娇生惯养的，不会伺候人，我就是听您教育教育她。谢凌渊，我姐结婚，我爸就是你爸，你自己伤天害理是天打雷劈的。入室盗窃，叫见我直接蹲进去。林渊，让他们先回去吧，一会儿你爸妈回来，在家里全都不 OK。你们先回去吧。算你有点良心。演这么一出，想让我同情你？谢总如果这么倔，你刚刚为什么让我生气？活着了，白眼了，我还是第一次见你。你不管这事儿，他们在我身上撒完气，自然就会走。你是我谢凌渊的老婆，他们这么对你，是在打我的脸。打狗还要看主人，懂吗？谢凌渊，你们谢家想要的是后继有人。如果我告诉他们你不会碰我，你想得清清楚楚。狐狸尾巴都藏着。不如在这儿等我。毕竟谢太太的工作那么难做，我多要点不过分吧？别人过得不好是他命苦，你过得不好是你自找。送他们出国，永远都不要回来那种。我凭什么帮你？作为交换，我会在他们面前演好谢太太的角色。小心机关算尽太粗，耽误的都是你自己。帮我恭喜谢总新婚快乐了。孙助理，你想要的是不是有点太多？我是你爸的助理，我想多要点，不过分吧？说好了我要不缺你要钱，做我的情人，钱可就没了。我还是更喜欢弹琴。帮我办件事。为什么要把他父母和弟弟送出国啊？这件事你就不需要知道。等出了国，找人把他们的护照给我撕。怎么了？他那副楚楚可怜的样子，你见心怜了？想帮他摆脱原生家庭？他家的情况你知道？300万的彩礼全给了他弟弟，他父母怕这棵摇财树跑了，直接把他锁在了家里。结婚那天啊，再把他押到现场。这人呢，越是被打压，越想得到认可。谢总，您帮他呀，我是怕您变成东郭先生，他到时候啊，帮着他娘家人反咬你一口。谢总好，这就是谢夫人吧？他是谁和你们没关系，给他换身衣服。好的，谢总。谢凌渊，我的身份就这么见不得人是吗？就这条吧。
把之前那几套包起来。不用了。谢太太，总要有几件拿得出手的衣服，就当是工作服。不用了，我有钱。你现在端着它有意义吗？你什么意思？贪财就有贪财的样子，不要以为你什么都不要，就能让自己从这段婚姻里头摘干净。亲是你们谢家提的，彩礼是我爸妈收的。如果您觉得您才是受害人，那我又何尝不是？这段婚姻我得到什么？你的嫌弃，还有你家人的瞧不起。这不是你自找的吗？这么想嫁，再苦再累，也要给我受着。你怎么知道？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谋。现在跟我回家，该你演了。难道那天晚上在酒吧，他没有完全喝醉，所以才选中了我？星辰啊，你现在是林渊的太太了。我们诺华往来客户的家眷，你得定期联络，维持关系啊，做好林渊的贤内助。好的，妈。这种出力不讨好的活，你还是让孙助理去做吧。我的老婆不是用来伺候人的，别什么都答应，知道吗？爸，我有事跟你说。好。说好了结婚以后会把股权转给我，我听从了安排。什么时候履行流程？你着什么急呀？我就你一个儿子，等孩子生下来就……结婚是最后底线。我在书房找到这个，你竟然用珊珊父母的性命要挟她，逼她出国。咱们谢家怎么样都得有继承人。你和何珊珊在一起，我不反对，但是何珊珊不能生育，你得让沈星辰给你生个儿子。我一定会把珊珊找回来，告诉全世界，她才是我谢凌渊的太太。滚！所以谢凌渊，我只是你换股权的筹码吗？怎么了，谢大少？怎么这个时间点想起来找我了？帮我个忙，找到珊珊。哎呀，你不都已经结婚？行，帮你行了吧？我掘地3尺也给你找出来，行了吧？谢总能娶到你，真是他的福气。谁说不是啊？谢夫人和谢总简直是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。谁给你的胆量，敢在我家开 party？ 都给我滚！早听说这个邵夫人是老谢总拿股票威胁小谢总逼的婚，还真是没感情啊。邵夫人摆设呀，就是为摆正自己的姿态。手是那么长，早知这样，我就不来了。赶紧走，晦气！这就是谢总说的，让我面子上过不去。你就这么按耐不住，着急向其他人炫耀你嫁入豪门了是吧？不是妈说，让我招待公司高层及合作伙伴的亲，加深关系。谢总对我这个长工总归还算不错，我尽尽绵薄之力，让您早点拿回股权。我应该感谢你敬业是吗？您早点拿回股权，我早点离婚，不就是你想要的？这些事让下人去做。我不就是下人？行，你清楚自己身份就好。干什么去了？还没吃饭，我现在走。你不吃？吃过了。
你到底还要笼络我到什么时候？珊珊，水。沈星辰，你就是活该。我都已经掘地3尺了，还是一点消息都没有。要不然就算了吧，别找了，跟你老婆好好过你的日子得了。再说了，你都结婚这么久了，我就不相信你和你老婆一点感情都没有。帮我查一下沈星辰最近在喝什么药。你不知道，你妈一直觉得沈清晨一直不怀孕是因为身体不好，带着她看各种医生折磨她。那些个苦刑啊，我看着都浑身颤抖，她居然能忍，一声不吭，真是爱惨了你。这不是诺华集团的小谢总吗？你认识我？我是这个酒店的大堂经理，您去年来过，我还帮您解决过一件公关危机呢。说说吧，什么危机啊？就是小谢总被偷拍的事儿，我发现了那个狗仔，当场就给扣下了，还把相机交给了您的父亲处理。所以相机是你给我爸的？是啊，您和一个姑娘醉醺醺的进来，我担心您被人仙人跳，就跟了上去。但那小姑娘把你送进屋后，一直开着门，她把您安顿好后，没几分钟就出来了。所以那件事和沈星辰没有关系。谢夫人，你帮我按住他，我这真的找不到穴位了。你就忍着点嘛，谢林渊就是太宠你了，又不是什么富贵人家的女儿，怎么这点苦都吃不了啊？来，妈，我疼，还不是你自己身体不好，都1年多了还怀不上孩子。你要是肚子争气，我能这么操心吗？符号，来，快点。星辰，叫你来个医院，你都要告状。妈，没有。知道为什么生不出孩子吗？是我在做避孕。有什么事给我说，不要折磨他。你少来，你就是想护着你媳妇儿。星辰已经答应我了，下个月还没动静，就去取暖做试管婴儿。生不生孩子是我们自己的事儿，妈，你就别操心了。走。上次不重要，这次针灸，下次取卵，你就这么想要这个孩子吗？这么想嫁给我，再苦再累，也要给我受着。谢丽渊，喜欢过你，是我这辈子最错的事情，我悔改。我们就忘了吧，结束这场竞争。说不出口的话，我替你做回答。就当我没在你的世界出现过，就没有无法挣脱的枷锁。星辰啊，上次给你拿的药你吃完了吗？哎呀，那药虽然有点苦，但你得吃啊，效果特别好。我都喝完了。那怎么还没动静呢？这样，我给你约个专家，咱们试管。不用试，怀孕40天，下次来医院的时候再为全面检查。
喂，今晚我们出去吃饭吧，我订了餐厅。要不在家吧，我正好有事跟你说。那你回去吧，省得那死小子说我打扰你们2人世界。好，那我走了，妈。去吧。喂，李医生啊，上次我跟你说的那个给我儿媳妇取暖的事儿，你说什么？她已经怀孕了？我找人调查了出入境记录，原来何珊珊早在你结婚当天就已经回来了。你说什么？这个东西你没看过吧？之后他就再也没离开过，他现在就在这儿。那么早，还有2道菜。被告沈星辰，我们离婚吧。你想要多少，自己填。跟我离婚，怎么跟你爸妈交代？别把自己想那么重要好吗？他们无非想要一个谢家继承人而已，和谁生不是生了？也是。别。你这个可以再看看。没必要了。你刚才要说什么？妈说下周带我去取卵，正好不用受这份罪了。明早我会搬走。随你。星子，为什么你心里还有这样给我这种虚无缥缈的幸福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让我这样？你觉得我还有你给年轻人一点私人空间，人家小两口过节，你还要跑来打扰别人。我够给他们留空间了，这么大的事都不告诉我们，想干什么呀？啊，西茶，你怎么了？西茶，我送你医院。我可怜的孙子。好了，别着急了啊。许星辰什么时候怀孕了？你根本没跟我说过。都已经40天了，
你怎么做人老公的？这个时候提离婚，你还是个男人？医生，我孙子怎么样了？珊珊，现在做手术，孩子大概率能保住。签字吧，沈星辰的老公。我不同意，换医生，必须换医生！我不信这个女人。沈星辰的情况我最熟悉，现在换医生的话，只会增加病理风险。谢明月，你是想亲手杀死自己的孩子啊？你不是人！再耽误下去，他会更危险。危险！现在最危险的就是给沈星辰做手术的这个女人。我费了那么大的劲儿才让沈星辰怀上孩子，她就这么给我倒霉了！现在就投诉她！妈，再伤害珊珊，就当没我这个儿子。里面躺的那个是你老婆，怀的是你的孩子，哪头轻哪头重，你分不清吗你？他怎么样了？你在担心什么呀？我是医生，我有医德。到目前为止，母子平安。珊珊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告诉你，谢明渊，这步棋不养上，你可不能离婚。你就少说两句嘛。现在关键的是把里面这位给稳住，只要他沈清城把这个孩子生下来，你管他跟谁呢你？这家人怎么这样？麻烦您过会儿再推我出去吧。好。你现在什么都不要想，好好休息。今晚我在这儿陪你。谢丽媛，你的责任感像是一把尖刀，你对我越好，越伤我。星辰，你见我平时戴的手表？我拿去保养。你发烧了？要不咱们还是叫外卖吧。别吃了。23床，何医生叫你去一趟他办公室。好。进。你终于肯见我了。坐吧。珊珊，我结婚是因为我……等等，这次来我见你不是叙旧的，我想跟你说，沈星辰肚子里的孩子必须要留下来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沈星辰子宫条件不好，如果再流产的可能，恐怕以后就无法再生。他那么年轻，怎么可能？谢明月，相信我，选择沈星辰生下这个孩子，你们一家人会幸福。我知道我爸逼你签的协议，
如今你回来，我不可能当做什么事儿也没有发生。我们之间已经结束了，或许沈星辰才是你最好的选择。如果星辰要留下这个孩子，我不可能扔下他们不管。珊珊，你想要什么？只要我能给，我都给你。对于我来说，你幸福我就已经很满足了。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了。对了，你不要和沈星辰说他不能再流产的事情，你只要告诉他，你期待这个孩子，想要留下这个孩子就足够。赵老师，赵老师，实习报告我填完了。谢谢赵老师。我听说你的成绩完全是谎言的呀，为什么不深造？私人原因。我来查房。已经没有哪里不舒服了。你所谓的私人原因，就是为了和一个不爱你的男人结婚，然后放弃自己的人生，是吗？昨天晚上的事，你都知道了。科室都传遍了，我给你换个医生吧。何必要为了一个不爱你的男人，和自己过不去呢？我不准备要这个孩子了。我没想让你打掉孩子。离婚协议重新给我一份。你如果昨天告诉我你已经怀孕了，我今天就不会。你好不容易和误会错过的爱人重修旧好，兴高采烈的过来跟我离婚，我怎么好意思把我怀孕的事儿泼你一盆冷水？星辰，对不起。结婚的时候你已经尽过告知的义务，是我明知道是火坑还要往里跳。要不我们就按昨天谈好的条件离婚吧。星辰，留下孩子吧，我们不离了。那何医生，我和他之间的事，你不用操心，我自有安排。一个孩子如果没有父母的爱，他这辈子都不会幸福，也不会生下来。谢总也不用委屈自己，舍弃真爱。我既然答应不离了，我就不会后悔。但我这一次不想再委屈自己。你说离婚就离婚，你现在不想离了，就让星辰原谅你，那可不行。就算你是我儿子，我也得说句公道话。星辰住院这几天，你得好好骂。你不要再劝我了。好啊，我知道，肯定是何珊珊跟你说了什么。星辰，你千万不要相信她呀！当初她勾引林渊，被我赶走，所以对我们家怀恨在心，见不得林渊好。够了吧！明明是你用他父母的性命来威胁他，逼他出国，怎么好意思倒打一耙？珊珊从头到尾都是为了星辰身体着想，而你呢，是为了该死的继承权。何珊珊啊，何珊珊，我倒要看看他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，让你到现在都拎不清。妈，妈！勾引有妇之夫，怂恿别人堕胎打孩子，你配当医生吗？妈，你不要再无理取闹。沈星辰是你媳妇儿，差点被他害死了，你还护着他？你没有害过任何人，你为什么就是不肯放过我？当初我爸尿毒症要做透析，不让医院接受我，我从1楼飞到了5楼，没有一家医院肯接受我。后来我离开了你儿子，竭尽全力保护你的孙子，我让他离开我，回到沈星辰的身边，你还让我怎么做？你还让我怎么做才能放
妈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做呢？我没有，你别提他。这里是医院办公室，不是病人家属撒泼的地方。如果你再不带着宁苦心离开，我就叫保安。阿姨，我求求你放过我一条生路。如果你真的觉得我不好，我们赵主任是医室里最年轻的副主任医师，让他来负责沈星辰，沈星辰一定会比你厉害，生下孩子。我也是有头有脸的人，要不是为了我儿媳妇，我会这么撕破脸的。只要她好好的，我也不想找麻烦。病人住院，我们会尽最大的努力救护。二位，请离开。何珊珊把你移交给我了，我再看看你的情况，给你安排手术日期。我想换个医生。为什么？我不想住院的时候你想当医生，我一定不遗余力的成全你，事事考，时时考。既然你自己都放弃了，那我也当不上浪费这个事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当时情况是这样。你为什么不来找我？算了，都过去了。其实一开始叔叔阿姨对我也挺好，只是知道我不能生育后，才开始对我变了。是我没有处理好，我会给沈星辰转院的，以后不会发生这种事儿。林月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真的很想给你接生这个孩子。我和沈星辰长得真不行，你们的孩子一定很可爱。你是你，沈星辰是沈星辰。让你在医院过生日，对不起。您还记得？当然了，我们不是说好以后生日都一起过。蛋糕。助理说你今天过生日，公司。我不过生日。不过就扔了。因为我妈说，我的生日就是她的受难日。从小我想过生日的时候，就会挨打挨骂。我也常常好奇自己为什么要来到这个世界上。蛋糕留着，当甜点吃吧。耶稣受难日还行，怎么就不能过生日？以后每年都过，我给你过。你不用对我那么好。医生，医生，他的果然没错，你这份 B 超有很大的问题，2颗受精卵，1颗正常着床，1颗在宫外，这种情况非常危险，需要马上做手术。快叫你家属来签字吧。我自己签。医生，医生，快来救人！医生。都跟你说了是低血糖，你不用担心我，老毛病。你突然给我打电话，气若游丝的，我怎么可能不担心你呢？我知道我不该给你打电话，可是我真的忍不住。这种情况不要顾忌这么多。要谈恋爱回家谈去，别来医院草菅人命。怎么可能？沈星辰宫外孕，2颗受精卵，1颗正常着床，1颗没有。作为医生，你就要考虑和检查到所有的可能性。就因为你的工作不仔细，沈星辰今天晚上差点就没命了。沈星辰怎么了？你关心吗？好好陪你的何医生吧，离沈星辰远点。这床病人。知道。沈星辰人呢？他不想见。
谢凌渊，你干什么呀？她是我老婆。那你知不知道，你老婆需要做手术等家属签字的时候，你却抱着别的女人到处找金展替？别人现在在恢复期，需要静养。为了她好，麻烦你给她几天清静。那我把1日3餐做好送来，你帮我送过去。不用，照顾病人，我比你更有经验。手续都办好了，我送你回去。谢谢赵医生。之前跟你停的手术约在什么时间？你目前的身体状况做不了这个手术。为什么？所以如果我做了这个手术，我这辈子都没办法生育。是。何医生知道吗？所以他把这个情况告诉了林渊，是吗？所以林渊是因为这个理由被迫选择了我，为了他所谓的责任。何医生是爱，我是责任。这我就不知道了。或许这就是最好的安排。我不会是一个好母亲。赵医生约时间了，还是再考虑一下吧。谢林渊，下周一带好材料，民政局门口见。谢总想和你谈一谈。下周一直接民政局门口见吧。是老谢总。我听孙凡说你要和林渊离婚了。离婚对他对我多好。何珊珊这个事儿，林渊确实处理的不好。不过他既然已经迷途知返了，不如再给他一次机会。不好意思啊，辜负您好意。沈局长，你是怎么进我谢家大门，你心里非常清楚。这就是一桩明码实价的生意，你没有权利离婚。我没有权，那您起诉我，法院会告诉你我到底有没有这个权。那如果我再给你一笔钱呢？买我肚子里未出世的孩子。哼，你要离婚，无非就是觉得从谢林渊这里得不到保障。这样，我从我名下给你3%的股份。孩子出生以后呢，我再给你追加2%，怎么样？这可是一笔不菲的价格啊！下注不可言辩。沈小姐，借一步说话。我们没什么好说的。真的吗？沈小姐何必执着于离婚呢？您的3位家人回来，知道少了一棵发财树，肯定会好好劝劝您的。谢家儿媳妇儿这么好的工作，你为什么急着辞职呢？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生下这个孩子的。我就知道沈小姐是个心软的人，很好说话的。看来还是你们女人和女人能够谈到一块儿去吧。想离婚是你，行，离，不要后悔。不用等到周5了，现在就离，现在就去民政局，现在就离。先让他，我们得去民政局。不想离就不要离，你想用这种方式证明什么？你爸给了我一笔股权，买我肚子里的孩子，我同意了。你想要钱，为什么不向我开口？为什么找我爸？因为他给的多。我跟你结婚，只是想给肚子里的孩子一个身份。至于你喜欢谁，想跟谁在一起，我管不着，也不想管。刚刚走过去的那个人是沈星辰吧？你认识啊？我们学校学霸呀，当时用上清北的分，考上咱们那个烂大学的医学院，当时轰动全校。哎，不过这么一看，他长得有点像何珊珊啊。
哟，谢大少专门在门口等我，我好大面子呀！就差你了。是你？谁呀？难道真的？你妻子也叫沈星辰？不会就是这个沈星辰吧？谢大少，你真不是人啊！你娶沈星辰就是因为他长得像何珊珊？幸亏了你，没理。没理，你喊我过来干嘛？本来想让你认认嫂。那珊珊呢？如果沈星辰也是那座学校的，那么那天晚上，以后遇到这种事情，你是绕开的。我绕开了，你怎么办？他们可没在我这儿讨到便宜。以后不要回家这么晚了，你一个女孩多不安全。以后，谢谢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喂，珊珊。好，我马上过去。你能不能帮我跟沈星辰说一说呀？赵泽轩给你打不及格，找沈星辰有什么用？赵副主任一定会听沈星辰的话，只要他开口，我一定能留下来。赵泽轩，沈星辰。算了，我不想强人所难，也许他根本就不想帮我。你先别急，医院的事儿我会想办法。如果太为难的话就算了，我不想让你难做。珊珊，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吗？第一次？你是说在学校门口你拦着我的那一次？你确定在学校门口那一次是我们第一次见面？不然呢？你的意思是你之前见过我？医院的事你不用担心，如果还有什么帮得上忙的事儿，你尽管开口。就算我对你不忠诚，你是想跟我划清界限？对不起。想好要生下孩子了？那就定期来产检吧。好。真想再考？之前放弃是因为迫不得已，现在有机会了，我想重新试试。那来产检就得做好被我考的准备，我是不会手下留情的。谢谢你，赵老师。你现在不怕我了？您严厉是对我们好吗？以后别叫我老师了，叫名字吧。不合适吧？考上了我们是同事，考不上我也没机会教你，叫名字刚好。谢谢你，赵泽轩。那我回家了。谢谢。迫不及待和我离婚，是因为他吧？他连你怀着别人男人的孩子都能接受，你觉得他是真心的吗？谢凌渊，从今天开始你就把我当成是合作的陌生人。我之前救过你，是不是？那天晚上真的是你。其实你不止救了我一次，还有大学那次。教授，你跟到我，想要什么没有？但你也是不是他一句的话，就你在院里。
这个为老不尊的东西！时辰，时辰！早上你跑什么啊？早上我不是一直在实验室吗？你们院是不是有一个喜欢潜规则学生的教授？这件事情大家都敢怒不敢言的。我是时候该出手了。哟，谢雷锋又准备做好事啦？那还不是为了你，给你一个安静干净的学习环境。谢谢啦。原来每次帮我都是把我错认成他女朋友了。其实还有一次，高考完报志愿的时候。为什么非要学医？当师范生不好吗？又不用交学费，还不愁找不到工作。上军校也行，上军校还给钱呢。我不。左目正光。学了医，以后有个大病小病，去医院都有熟人。现在看病多难，随便病人给包个红包，学费不就赚回来了？学医也行，不过也得报洛城大学，不能去外地。但是不管你救了我多少次，我这一年也算回去。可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说两起就两起，你觉得这对我公平吗？公平？谢总想要什么公平？开价的公平？那行啊，价钱合适，我把孩子打掉，给何医生把位置让出来。可你根本就不能打掉。所以不和我离婚，是想对我负责的自我牺牲。不好意思，我根本不需要。至少这一年，你需要别人照顾。我们的婚姻只是用来给孩子上户口，你和谁在一起我不会管。如果你觉得我碍事，我可以从这里搬出去，把地方腾出来。好，你搬。我明天就去找地方，委屈你几天。你还用找房子吗？你可以直接搬去赵医生家啊。我搬去酒店，明天就搬。不用那么麻烦，你爸妈拿那300万给你弟买个房子，在出国的时候，我已经转到你的名下。谢林渊，你对别人好就是这样，不管别人想不想要。沈星辰打消了离婚的念头，谢总准备怎么感谢我呢？你做了什么？只要你拿捏了他的软肋，他当然是对你予取予求了。拿这个威胁他？之前啊，老谢总给了他5%的股份，他就是不肯松口，那我还能怎么办？现在你们要是离婚，之前就功亏一篑了。只要他把孩子生下来，你和何珊珊不就可以在一起了吗？以后少做这种自以为是的事儿。沈星辰，你真是够狠的！你干什么？我只不过说几句气话，你就不会给我一个台阶下吗？9个月以后来接孩子，生完孩子我们离婚，我不打。不行，我怎么会知道你会不会背着我不要这个孩子？这9个月，我必须天天看见他。箱子，我帮你吧。不用。救命啊！快来人啊！这有人落水了！我是医生。
你也是学医的，和你没关系。因为嫁给我，所以放弃了自己人生，对吧？和你没关系。你和赵泽轩原本是一对情侣，因为我家300万的彩礼，拆散了一对病人。现在误会解除了，重归于好，所以迫不及待和我撇清关系了，是吗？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闲着没事干，只知道谈恋爱？300万的房子加65%的股权，我难道不能有一点知情权吗？你知道股权的事儿？也是，出国的事情是你办，除了你，谁能想到用这招威胁？一边打着感情牌说不离婚，一边等着免费排尸桥，再用股权去买。我们谢家真是天生做生意的料子。不管你怎么想，我就想知道你现在和他的关系。赵泽轩是我老师，实习那段时间对我来说特别难熬，每天都有一大堆的考试等着我，只要回答稍微有点瑕疵，就是一顿骂。赵泽轩对我是老师对学生的期待，我对他只是学生对老师的尊重。可这次住院，我没觉得他对你有什么严厉的地方，因为他说，既然我放弃医生这条路了，何必跟我浪费考试？要不我给你换一个脾气好点的老师吧。我的事情不用你操心。只要我们一天没离婚，你就一天是我老婆，我有义务知道这一切。你要备考的话，家里的这些椅子都不行，我给你换个人体工学椅吧。我自己会买。还有许多要买的，孕妇枕、人参油、保健品、衣服、鞋子，还有化妆品。要不我们一起去商场？好啊，明天下午吧，我上午有个会，结束后我来找你。那直接商场见。你能过来一趟不？没时间，我约了人。何珊珊喝多了，像是酒精中毒。我一个人啊是没法把她弄去医院。你过来一趟吧。他根本不能喝酒，喝什么酒啊？他是一句话没提你，句句话都是你。司机，掉头。喂，林远。会议一时半会儿结束不了。你出门了吗？还没有。要不明天？好。好，拜拜。金晨，赵老师，现在有空吗？查出什么问题了吗？别紧张，是我助理今天请假了，你有时间吗？来替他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过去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在开会吗？我今天。谢大少，珊珊醒了。星辰，珊珊她今天不用跟我解释，你忙吧。星辰，没有哪儿不舒服吧？你们不要问。今天下午的事儿欺负你了？赵老师，我工作做得还不错吧？不是说好了不叫老师了吗？那助理在也得叫您一声老师啊。行，那以后有这样的事儿，我就不叫你。好吧，赵泽轩。以前学的东西咱没有忘，现在捡，很快就捡起来了。你把他叫过来做什么？你酒精过敏还喝这么多酒，你是个医生，不知道这有多危险吗？你现在任务是照顾好你的妻子和她肚子里的孩子，我的死活
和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都这样子，我能不管你吗？我喝酒就是为了想忘记你，你这个样子让我怎么忘记你啊？珊珊，这样子不值得。7年的感情，你怎么说翻篇就翻篇了？你知不知道我每天有多后悔？我后悔自己没有勇敢一点。如果早一点来找你，在你们结婚之前，在她怀孕之前，我们的结局会不会变得不一样？对不起，珊珊，你会遇见一个比我更好的男人。对不起。谢凌云，星辰，星辰，星辰。有事吗？有事吗？一个人判了死刑还要走程序的，你难道不应该先听我解释吗？如果你问心无愧，那为什么要撒谎？我是怕你多想。怕我多想？谢凌云，我不明白，你关心的是何医生，爱的也是他，那你把我拴在身边的意义是什么？那你呢？虐的是我，整个下午和那姓赵厮混在一起，你就问心无愧了吗？那我就愿意跟他在一起。你成全我吧。趁我形成婚姻有问题，趁虚而入撬我老婆，这就是你应得吗？赵子轩，脚踏两只船的人是你，现在倒打一耙，不要以为你姓谢我就不敢还手。星辰都已经承认了，你还有什么好隐瞒的？你说什么？怀着别人男人孩子你都不介意？说吧，相守奋斗多少年，开个价离开沈京城。和你妈有什么区别？整个下午和那姓赵厮混在一起，你就问心无愧了吗？那我就愿意跟他在一起。你不是爱我的吗？为什么这么拿起放下沈京城？不要走好不好？小心一点。对不起啊，我不知道谢凌渊会来找你。你怎么想到拿我去搪塞他的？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觉得我们两个有什么，他说什么我就顺着他往下说了，给你造成了困扰，不好意思。没事儿，用吧，反正我也单身。你那么优秀，为什么还单身啊？我喜欢被打倒1000次，在第1001次仍然爬起来的人。这样的人，我就遇到过一个，他还结婚了。你之后怎么打算？那你有困难一定要找我。太晚了，早点回家吧。喂，夫人，谢总这会儿在家吗？怎么了？今天早上有个会，他一直没来，我打电话他也没接，他不在家吗？啊，你别着急啊，我在外边，我会去看看。
林渊，你在家吗？林渊。星辰，你助理早上说有个很重要的会，打电话梅人杰，你处理一下吧。星辰，星辰，不是你想的呀。你不用跟我解释，你和他的事情我不关心。我送你去医院。放心，孩子不会有事，我有分寸。我关心的是你。你跟他都住在一起了，你跟我说这种话，你尊重过我就没有他。星辰，需要我帮你跟他解释一下吗？珊珊，你是医生，你知道人在喝醉的情况下是不可能发生关系的。你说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你为什么这么做？你送我回来，睡在我身边，把我手机调成静音，你做这一切就是为了让星辰看到这一幕，是吧？对，我就是故意的。我认识的珊珊是不可能用这种卑劣的手段的。他都已经移情别恋，爱上别人了，为什么我们不能从头开始？而且我可以等，我不介意名分的。我们已经分开了。为什么？我们在一起7年，整整7年。你和他才认识多久？为什么就是回不去了？今天的产检呀，医院这么多人，挤来挤去多不方便，怎么不提前跟明媛说一下，让他评价？都是些常规检查，你们检查完了？那你有什么需要跟我说吧。妈，你问他有什么好说的？妈，这么办？产检这么大的事情，以后宁愿要是没空，你就直接叫我。妈，都是些常规的检查，没什么大事。只要跟我宝贝孙子有关的事儿，就没什么小事儿。跟我回家吧，我让阿姨炖些燕窝给你吃。妈，我一会儿还要……妈，你不是没时间吗？检查完了你来了。早上开完会我就赶过来了。妈，你先回去吧，我陪星辰买点东西。真是用人朝前，不用人朝后。你让妈来的？我知道你不想见我，但我担心你，我送你回去吧。不必了，没有必要做让人误会的事。我知道你担心赵医生误会，可他毕竟是主治医师，工作那么忙，不能时时刻刻的陪着你，照顾你。再忙也比不上谢总日理万机。星辰，赵医生真的不介意那个孩子？我不介意。我送你回去吧。这谢灵可真是够奇怪的，还真的。以后不用帮我这些忙了。8人8到底，送活送到西嘛。医院那么忙，而且如果是前2年，我还真顾不上你。这2年生孩子的人少了，估计啊，我都恨不得退休就已失业了。之前谢灵给我一笔钱，让我离开你，草率了，拒绝太早了。他还说过这种话，估计怕我骗你感情。谢凌渊，你到底想做什么？明明就不爱我，为什么现在又不愿意放手？师傅，开慢一点。司机，跟着他，可别让你跟丢了。他来这儿做什么？他怎么会有密码？你的光盘怎么会在这儿？那你儿子？今天你不说清楚，别想死他！
跟踪我有什么意义？我不是跟踪你，我只是关心你，不知道要做些什么。你唯一能做的就是一个问。那天早上事情只是个误会，我和他什么也没发生。我喝多了，他把我送回家，你也送过我。你知道我喝醉之后的德行，我怎么可能会对他做些什么呢？不会。珊珊，但我真的什么也没做呀，我发誓。金林月，你干什么？你放不下何医生，又不让我走，左拥右抱，情人之夫。我和珊珊已经结束了，你现在生气，说明你对我还有感觉。我求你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是爱你，这段婚姻里，即使我是个替身。你别把自己想那么重要，他们无非就是想要一个谢家的继承人而已，和谁生活是？但你也尽了你该有的责任，给了我很多温暖。耶稣圣诞日还庆祝了，怎么就不能过生日？以后每年都过，我给你。但这些温暖的回忆，在你跟我说离婚那天，沈星辰，我们离婚吧。全变成了一把刺向我的刀。你对我越好，我就越痛。如果你对我还有一丝感情，如果那天晚上我没有认错人，现在的一切是不是都会变得不一样？那天晚上我救了你，我每天都在想。后来我遇到了何珊珊，我把她认成你。你不觉得你说这话太可笑了吗？你们俩在一起那么多年，就是因为你把她认成了我。不是，我真的认错人了。何珊珊性格开朗，就像小太阳一样。我当初真的是喜欢。我很难听到你。可珊珊离开我的时候，我觉得痛苦。珊珊，你离开我的时候，我觉得害怕，我害怕再也见不到你。我孩子生下来，我们过一家三口的日子，我们一起陪着他，快乐成长，给他很多很多爱，好不好？现在是一个冬天，我今晚在这儿。你发烧了？你去接电话吧。喂，儿子，我好像杀了何珊珊。你说什么？我看她在你家，我就问她为什么在这儿，我想拦着她，可是我一拉她，就磕在床角摔倒了，流了一地的血。现在报警？不行啊，儿子，我会坐牢的。我妈说她杀了珊珊，我现在要去看看。我跟你一起去。我们接到了报警，是他和何珊珊争执了2句，推了何珊珊一把，何珊珊没站稳就摔倒了，磕到了头。妈，你在胡说什么？屋里只有你和珊珊2个人呢。你总不能为了护着你媳妇儿，让你这个当妈的去顶罪吧？他不是故意的，不会重判的，你还会争取何珊珊的谅解。星辰和我在一起，他根本就不在家呀。你妈妈当时和我在一起，怎么可能会在你家？这个事儿不是你媳妇儿，还能是谁？沈小姐，请你跟我们走一趟。不行，我会让你说清楚。沈院长，我会给你找最好的律师。你们为什么要冤枉他？我已经问过了，何珊珊伤得不重，只要她肯谅解，沈京城不会有事儿。伤得不重，你们还要撒谎？你妈这么大年纪了，难道你想让她被拘留？再说了，这个事儿都是你惹出来的破烂事儿。她要是不到你家，还不知道何珊珊也搬进去了。哼，你说你
你什么时候关心过你自己的习惯啊？怎么着？现在假惺惺的演？你还记得当时是谁推的你吗？是沈星辰。他以为谢凌渊要离婚是因为我，所以我们俩吵起来。你胡说什么？出去！你为什么要撒这种谎？只要得到我的谅解，他不会有任何事情。你威胁我？你知道我想要什么？华珊珊，你这么做有意思吗？有，只要能把你留下来，什么手段我都不介意试一试。我们会找到证据，证明他是清白的。他现在怀着孕在警察局，你觉得他受得了？我和你妈都撒了谎，你找到了证据，无非就是把我们关进去。你觉得你爸能放过沈星辰？何珊珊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对你唯一点情也荡然无存了。他现在有赵医生，有什么好担心的？我呢也不逼你，只要我住院这些天，你天天来照顾我，那我就跟警察说是我自己摔倒的。好，我爱吃水果。你喂人家？星辰，警察说何医生签了谅解书，所以我过来看看。是啊，我跟他说，只要他跟你分开和我在一起，我就同意签谅解书。他只好这么做。根本不是这样的。人没事就好。星辰，等等，你妈为了自保嫁祸给沈星辰，难道你还看不出来你爸妈是什么样的人？你这样拴住他，不跟他离婚，等他生下了孩子想去做医生，你爸妈能同意吗？他不想为谢家的继承人牺牲自我，你觉得你爸妈能点头？谢凌渊，你要是真的爱他，就应该放他走。想哭就哭吧。他答应何珊珊和我离婚换谅解书，搞得好像他为我做了多大牺牲。自始至终我都没有推过何珊珊，我不想要什么谅解书，我想要的是清白。他们谢家人从一开始就是这样，为了自己可以践踏任何。是他和何珊珊争执了2句，推了何珊珊一把。这个事儿不是你习惯了，还能是谁？我以为他会不一样。我跟他说，只要他跟你分开和我在一起，我就同意签谅解书。原来也是一丘之貉。我陪你去警局，那天是我送你回去，我可以给你做事情。对我来说没有意义。完全没有必要为了这种事。赵医生知道的是，我难过的从来不是他爱我，我难过的是从一开始你还是人吗？还好，你明知道他爱的人是你，放不下的也是你，我只是个挡箭牌，你为什么那么对他？你既然这么爱他，就照顾好。帮我查一下，谁有意向出售手中的股权，价格无所谓，我都要。你想做什么？我爸既然不想放权，不想退，那我就要斗。如果我不脱离我爸的控制，我连和自己喜欢的人在一起的资格都没有。开市局晚了，你来干什么？送你回去。
不用。你既然没办法做饭，总得吃点吧。我送你回去，简单做点。不用你操心。我不是操心你，我是操心孩子。你可以不吃，孩子不行。这孩子根本就不该来到这个世界上。赵医生，帮我再做一个检查，我想把孩子打掉。这么做对你身体的伤害太大了。我想好了，打掉。如果我把孩子生出来，谢家一定会抢走他。在那样的家庭里长大，他有什么幸福可言？那你明天来一趟医院。尝尝吧，我特意做清淡的，应该能吃得下去。以后就不要做饭了，以后1日3餐我来做。一边为了自己的妈照顾何珊珊一日3餐，一边为了自己的孩子照顾我1日3餐，这个真是缺家。你要是不想见到我，我让别人给你做。随便吧，你想怎么样？反正也送不了几天。前几天你不是才做的检查吗？他是来陪我吃午饭的。你干什么？我在帮你啊。赵医生，做完这个手术，我们不要再见了。我也没有要求你非得给我回应啊。我报了去北京的学校，等考上了，我就离开这里。我也可以去北京。赵医生，你一定会找到比我合适的人，剩下的检查我自己去吧。谢谢。何珊珊，是你给我老婆做了羊穿，才让她流产的，你得给我一个交代。羊穿本来就有一定的风险，况且你签了知情同意书，我所做的一切都是合规的。我百度过了，就是因为操作不当才导致的流产，你得偿命。何珊珊，啊！李渊，啊！李渊，没事吧？有没有哪不舒服？你没事吧？孩子没事。我说的是你。你怎么那么傻？你知不知道刚刚有多危险？我不躺那一下，万一伤到你怎么办？这儿吗？我知道你嫁给我是我不舍得去，我对你的感情也是不舍得去放。所以，老婆中午剩饭，我以为你离开会帮你，直到杀人出现，我才知道我宁肯死，也不愿意失去你。为什么你总是这样？为什么你总是在我想要离开你的时候，你要拽住我？沈星辰不离开，我就再也没有机会了。沈星辰，我们聊一聊。我们之间没什么。你明明知道谢家只在乎你肚子里的孩子，为什么你还要成为他们家的一个棋子？如果谢凌渊提了离婚，
现在你肚子里怀着他的孩子，你觉得不能拒绝？所以我不明白，结婚与生育结束为什么你拒绝？他为了骗你生下孩子，他可是什么话都说出来。你觉得我真的和他什么说的话，或者这么无耻？爱一个人哪有什么道理？我现在已经回不了头了。我不希望你越陷越深。赵医生对你挺好的，你为什么还要和我抢谢灵运？你要不要叫我跟你老婆说？你想跟他在一起？你可别忘了，你能从拘留所走出来，我可是签了谅解书的。如果这件事情没有按你断送你的10年生命，我确定会发生。我和他在一起7年，他能放弃我，也一样能背叛我。爱情只是点缀，人首先凭自己。情只是点缀，放纵事，我看你还说不说得出。你干什么？我愿意做你的点缀。你刚刚说的话，我都听到了。我生怕你答应他。我要是他，我也会觉得被背叛了。是我和我家亏欠他太多。以前的珊珊不是这样的，她根本不会诬陷你。这次谅解书的事儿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但事情和他说的不一样。不用解释了，星辰，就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总之，只要你提离婚，我一定不答应。我不会提。你的意思是，只要我不提，你就不会跟我离婚吗？那你什么时候搬回来？我不想搬回去，总是会想起这一天发生的事。那我搬到你家。沈星辰这几天一直在照顾谢凌渊，你知不知道？他们是夫妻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你甘心吗？他们的重新和好，不都是你创造的机会？你什么意思？何医生，还需要我把话说的这么明白吗？诬告沈星辰亲自推开曾经爱过自己的人，发生医闹，你不往其他地方跑，你专往沈星辰的病房跑。何珊珊，你对得起你从医时候发过的誓吗？不是，那个人要杀我，我慌不择路。你根本不是慌不择路。你知道沈星辰在病房，你知道你们长得像，你知道那个人很有可能把他当成你，只是你不知道谢凌渊会为了他做到这个地步吧？赵医生，我觉得你是在拿有色眼镜看。何珊珊，你自己离开这家医院吧，大家都听。喂，孙助理，上次你不是说系统想见我吗？我现在有时间。你还真住这儿啊？我不管，我受伤了，需要人照顾。我现在孕吐反应那么大，我照顾你。我照顾你吗？不要，你做饭难吃。我可以学啊，你等着。你看，我还给你准备很多菜谱。行，跟着何珊珊学小学。你这是吃醋了？
尝尝。我绝不会再让你受一点委屈了。您什么意思？你约我见面，不就是为这个吗？谢总，您怕是还不知道沈星辰这一胎怀的是你。林渊这孩子打小就恩怨分明，这次沈星辰这个事儿，你以为他还会再原谅你吗？他已经选择了沈星辰，之后他们还会有其他的孩子。您还不知道沈星辰只能怀这一胎了吗？什么？你不就是想要继承人吗？只要他们俩离婚，我可以帮你。那你图什么？我爱他，只要能和他在一起，我可以付出一切代价。爸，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我没注意。看看这个吧。婚协议。来，把这个签了，想要多少随便填，但是那3%的股权你不能拿走。等孩子出生以后，我们谢家会定期支付抚养费。什么意思？我们谢家娶你，就是为了继承人。你既然生的是一个女儿，而且只能生下这么一个孩子，这么说吧，我也不为难你。毕竟啊，你喊了我2年的爸，我不会让你吃亏的。谢董，婚姻是2个人的事情，如果要谈离婚，让谢林渊过来跟我谈。婚姻永远不可能是2个人的事，它是2个家庭的事儿。你也不想林渊因为你和家里反目，丢掉自己公司里经营的半壁江山吧？这么说吧，谢林渊所拥有的一切，全部都是我给的。他离开谢家，什么都不是。为了你，值得吗？至于离婚以后，你和他还要不要继续交往，那是你们俩的事儿，我不管。但是林渊要娶的必须是我们谢家未来继承人的母亲。把婚姻当什么？你把孩子当什么？你把我当什么？一个字我都讲。行，不签字也行。但是谢林渊会失去一切，你也一样。你说那个身无分文，工作就会四处碰壁。签字吧，对咱们大家都好。如果我签了这个字，谢林渊会怎么想我？你可以去说服谢林渊跟我离婚，但这个字我不会签。如果是林渊来找你签这个字，到那个时候，陈国坚可就没这么多。我有手有脚，我知道你们现在干什么？沈星辰他就生了一个女儿，你就算把这个孩子生下来，你也没有继承人，你在乐华里边的地位也是坐不稳的。你心软，我就得当这个恶人吗？沈是我唯一的妻子，她有或没有孩子，我都不在乎。你是不想干了是吧？
谢总，是没有人告诉你，我现在手中的股份可比你多。这家公司现在不是你说了算，是我。你这逆子！怎么了？救救！你爸怎么会晕过去的？他身体一直好好的。不知道啊。就是你，你个害人精！你不早说你只能生一个孩子，你怀的是女儿，还敢向我们要股权？你不但骗钱，你还要命！是你杀了他！妈，你够了吧？到底谁怪谁啊？要不是星辰的话，你现在还在拘留所了。我就知道你会为了这件事还在记恨我。现在你爸被他搞成这个样子，你还护着他？谢凌渊，你到底被他灌了什么迷魂汤？如果我跟谁在一起，你们都不会满意的话，就干脆当没我这个儿子。你是要为了这个女人把我们逼死呀？那我也不活了！妈！凌渊，凌渊先回去。你不能走！我要报警！他是凶手！他是凶手！谢夫人，谢总只是心梗发作，你在这里闹也没有用呀，只会让旁人看笑话的。我不会放过你的！我送你回去。送什么送？你爸还在里面呢，现在生死未卜，你还要送这个害人精？还是我去吧。没事儿，我自己打车回去吧。你一定要小心点。有消息了，第一时间告诉你。组长，医生，父亲现在怎么样了？抢救是抢救过来了，但还不能确定病人什么时候会醒，先到 ICU 观察一下吧。我怎么那么命苦啊！老谢，你不能丢下我呀！你儿子已经被那个女人逼得要断绝关系了，你要是走了，我只能和你死一道去了。宋夫人先回家。我不去，我要守着你爸。他要是醒不过来，我也不活了。谢夫人，谢董还需要人照顾，您已经把沈星辰逼走了。您要是再不把自己照顾好，那谢董可真的没有人管他的死活了。老谢还没死呢，你就敢这么和我说话啊！谢夫人，我是为了您好。老谢总让我调查的何珊珊，我查到了这些。如今这个局面，谢董应该不会再关心了。谢总愿意出价吗？什么？珊珊的父亲因为耽误了治疗，2年前已经去世了。何珊珊之前出国就是带她母亲去疗养的，但是后来她母亲也因为伤心过度去世了，之后她才回国的。我害死她。沈星辰的产检医生是何珊珊，这个事情未必是巧合。沈星辰怀的女儿这个事情也是何珊珊告诉谢董。糟了！星辰，醒醒，星辰，是不是你醒醒，星辰！一定要救救我！
沈星辰啊，其实怀的是个男孩，你亲手杀死了自己的妻子，他现在已经流产了，你儿子是不会原谅的。这就是你想要继承人的下场。去死吧，老东西！对了，我呢比你仁慈一些，过段时间我就让你老婆下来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因为我生日。不要了，手术还在继续，人已经没事了，但是孩子没保住，以后也……我和他缘分这么近，为了一个孩子，你就要抛弃他吗？啊！根本什么都不知道。谢总，您的父亲去世了。你说什么？现在谢夫人到处说是何医生杀了他，他要杀了何医生，那边已经乱成一团了，你快去劝劝他吧。保着我！他醒来之后最想看到的人，一定是你。我很快就出来，很快。谢董的死就算不是何珊珊做的，跟他也脱不了关系。他现在已经疯了，您如果再不离婚，他肯定会伤害沈星辰的。是我欠沈恩，欠下的债总要还。谢夫人，你们去医生！妈，放开他！林月，快报警！是他杀了你爸爸，他亲口跟我说的。哎呀，我为什么要杀他？我是医生，我的职责是救人。我现在是林月的父亲，我救他还来不及，我怎么可能杀他呀？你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！林月，你相信我，我真的只是去看伯父，我不知道阿姨为什么会觉得我去杀他。何女士，麻烦你也跟我走一趟。林月，你醒了。赵医生，谢林渊情况是，他去那边帮忙去。为什么？手术失败了吗？现在确定没用。珊珊在报告一下。我的孩子，我没能帮你留住这个孩子。为什么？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那你有什么需要你就叫我。我们已经仔细地调查过您父亲的死因，其中并不存在任何问题，他是死于术后并发症，节哀顺变。所有药品都检查过了，没有一点问题。我知道您怀疑何医生，但我们已经检查过全部药品，包括当天楼道的监控，都没有发现任何问题。何医生的操作全部合规合法，他肯定是被冤枉的。从我爸身上找不到任何线索，那个出租车司机呢？真的只是一场意外吗？对不起，我爸刚走，我妈情绪不稳定。警察已经调查过了，伯父的死和我没有关系，但是你妈在医院这么闹下去，以后还要怎么工作？还有，你妈差点杀了我，你就用一句对不起
就轻描淡写的抹过去。我会尽可能补偿你的。如果你补偿不了的话，以后就不要再说这种话。好。什么？我说好，我会和沈星辰离婚的。这明渊，这可能就是命中注定。自从我遇见你的那一天起，就注定我们3个人的结局。查什么？你让我把这个给沈星辰？面对他，我说不。说不可，为什么还要离婚？他离开了，我会过得更好。你不是他，凭什么替他做选择？那你就告诉我，我不爱你，从来没有爱过你。没有，这个飞燕已经没有存续必要。刚刚失去孩子，你让我跟他说这些，你还是人吗？我能怎么办？我把我妈气死了。我妈在你面前涉嫌杀人，你觉得我和她有未来吗？滚！谢凌渊，想离婚就亲口跟我说，否则我不会签字。麻烦你了，张晨。我从来都不怕被你麻烦。我想知道，我到底输在什么地方？爱情哪有什么道理可讲？我就是你的报复。我不想听这种敷衍的借口。如果只是没有感觉，那你至少应该愿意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我这一生最不缺的就是被否定、被打击。哪怕是这一次考了100分，也一定会有一个人过来告诉你，你只是运气。我每次跌倒都得站起来，是因为我只能站起来，没人帮我，没人兜着，我没有成绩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。不怪你，和你没有关系。严师出高徒，是我自己。我知道你对我的良苦用心，是我自己断送了自己的前程。在我这里，你永远都是最好的老师，你不是相处的事情。那谢凌渊呢？谢凌渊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他根本是不爱我，我被迫嫁，我被迫娶。刚结婚的时候，他甚至还很刻意。有一次，我把他嫁娶。这个糖醋里筋酸了。妈说你不喜欢这个，你不喜欢吃酸的。不用为了照顾我改变自己的口味，按照自己喜欢来就行。我可以挑自己喜欢吃的。我又不是没味觉，每天吃你做的饭，我还能感觉不出来你的心。不用整天做，想做什么就去做什么，不用整天为我做。回过头又要让我感谢你的照顾。他既然这么支持你，你为什么还要放弃自己的职业呢？星辰啊，你觉得这个包怎么样？挺好的嘛。你嫁给林渊也是有头有脸的人啊，穿的用的都得注意点。这包送你了。谢谢妈。那个妈，我想找个工作。工作？谢家少奶奶就是一份工作，
你要把林渊的门面撑起来，这比你干什么工作都重要。有什么事儿非得当面说。我先去忙了。怎么，对财产分配不满意？你还想要什么？说，我尽量满足。是你说的不想。那都是我演的，骗你吗？我说什么你都信，你就这么好骗？所以现在孩子没了，不用再装了，是吗？是，你不也一样吗？你和赵泽先是同行，又是旧相识，天天有说有笑的。而对我呢，每天板着个脸。你也不喜欢我，这日子我早就受够了。之前骗你想把孩子生下来，现在孩子没了，不用演，离婚吧。离。什么时候就能跟我说？等我爸下葬以后。你为什么不骂我？骂我人渣，骂我不负责，骂我猪狗不如，你骂我什么都行，为什么不骂我？节哀顺变。靠得远一点，再不相见。好。 눈 감아도 익숙했던 길 이제 눈을 떠도 희미한 이 길은 볼 수 없는你根本不用来的。毕竟相处了2年，虽然都是演的，但大家总归带入过角色，演的也还算融洽。如今这最后一场了，总该来谢幕吧。沈星辰，我早就提醒过你，你看看你自己，非得落得一身伤。 恭喜啊，7年感情如今总算修成正果。提前给你的结婚礼物。我谢谢，我很喜欢。1个月后换证，你有时间了联系我。 你恨我吗？没有意义。离开我之后，你一定能过得很好。这么舍不得，那你追上去啊！反正你爸已经死了，大不了你妈下半辈子在牢里面，何必答应我？ 如果我妈在牢里跟我下半辈子，会让我变成好人。因为你这样说了，我就心里过意不去，所以你的事情做过。我已经失去我心爱的人，你也别想动。何珊珊，我谢家欠你的我会还，可你欠沈星辰的。 我会一分一分的向你讨回来。出院手续已经办好了，这里是医嘱跟药。其实这些我自己来就可以了。反正是最后一次了。谢谢赵医生。让我送你回去吧。
你忙你的吧。今天以后就不会再见面了，别再拒绝我了。我给你联系了一个在北京的老师，他看过你的资料，希望你能给他做助理，同时备考，这样效果更好。我不想欠你太多。我也是有私心的，只有你离开了，我才能彻底放得下。这饭没有沈星辰做的好吃，你去重做。老太婆，我给你脸了是不是？看在你儿子的面子上才给你一口饭吃，现在还挑上了。你干什么？不想吃就别吃。怎么今天有空来喝酒了？爸，你爸的事我听说了，节哀顺变。请你了。你不对劲啊，酒都不喝了。离婚了，喝不下去。哎呀，那不正好顺了你的意？你前妻沈星辰，人家可是学霸呀，嫁给你相夫教子，那不白瞎了人家的智商？她呀，迟早有一天会一飞冲天，一鸣惊人的。见吉言。哎，酒都不喝了，这下事儿大了。要不然就买下周3的机票。妈，该吃药了。你喂我什么东西？我不吃，叫谢宁愿回来。我不要你照顾，我不要。妈，你再这样子疯疯癫癫的，又不吃药，我可得上电击了。你这个魔鬼，我老公肯定是被你害死的，现在还要害我。谢宁渊呢？他怎么还没回来？是不是被你害死了？你是不是杀了他？啊！是我杀了他，有本事你杀了我，替你老公报仇啊！杀了我吧！杀呀！妈，你干什么？我没有，我没有。伯母，你就算再不待见我，可是你要为自己身体着想，你得吃药啊！我没有，不是你。妈，我帮你包扎一下吧。抱着我来，你的手也需要处理一下。不是我，是他。妈，阿姨已经辞职了，我真的一时找不到人照顾你。你既然不想住在家里，那我就把你送敬老院了。我养你这么多年，你现在要抛弃我了？
妈，你和我爸害死何珊珊父母的时候，有想过这报应会落到自己头上吗？原来你什么都知道了，那你为什么还和沈清晨离婚，和何珊珊在一起啊？以后我们3个就这样互相绑在一起。我相信沈星辰他不同，他的未来一片坦途。都是你心软，你对沈星辰心软，害死了你爸爸；你对何珊珊心软，逼得我现在住了这个鬼地方。妈，是把自己害死自己，还想让我背上弑父的愧疚。星辰怎么对你，你怎么对他的？自始至终，他不过是你们花300万买回来，为谢家传宗接代的工具罢了。是你们自己逼上了绝路。把他送回去。我们什么时候结婚啊？你看，我都可以。那就明天。明天上午我们去民政局。好。对了，我不想签婚前协议。好。珊珊，再给我10。就是这个项目，如果我把这个标的卖给对家，你们谢家的诺华集团就必死无疑。婚礼仓促，公司压了一大堆项目，我实在抽不出时间。我把钱给你，你想买什么就去置办，晚一些我们再举办婚礼。我们还要办婚礼啊？你不信？好，那我等你忙完。星辰，林渊，你的信用卡还在我这儿，我是给你闪信过去，还是你来取一下？你定个地方，我过去。好。公司有些事，我去处理一下。那你去忙吧。林渊的父母已经得到应有的报应了，林渊什么都没有做错，就到此为止吧。往后我们还能好好过日子。你拿着吧，万一有什么不时之需。不用了。还有这股权，我不知道怎么样才能把它转回去。收着吧，我求求你了。你对我的虚与委蛇，只是害怕我去伤害沈星辰是吗？谢凌云，是你逼我的。喂，赵总，我手里有诺华投标项目的底标，你感兴趣吗？好。你拿着股权吧，让我觉得我不欠你什么。我下周就去北京了，不会再回来。那套房子我想卖了，可以吗？你的东西你来决定。其实你不欠我什么，
如果没有你，我现在估计还在混日子，还在不停相亲，爸爸妈妈还在菜市场像砍价一样讨论我的彩礼是18万还是28万。结婚2年，300万的房子，5%的股权，我很难找到这么好的工作了。其实我还想给你更多的。我不想再欠你更多。你值得，多少都值得。虽然我从来没有后悔过爱你，但到了该说再见的时候。谢夫人，合作愉快。哎，谢总，诺华竞争啊，一点都不敢。这次项目我志在必行。谢总，现在话说嘛，咱们呢，结果说话。快去养老院！院长，我妈为什么会自杀？她今天啊精神特别好，我们也没在意。谁知刚刚她竟然上天台自杀了啊！师傅，去机场。怎么可能？师傅，不去机场了，去养老院。林渊，怎么会这样？不知道，什么预兆都没有。我以为熬过这段就会好。这是妈妈留给你的，耽误你出发了。不急这2天。我一定会给咱们的孩子报仇的。我留下来帮你处理妈的后事吧。我已经结婚了，以后你也会遇见合适的人。你和我爸害死何珊珊父母的时候，有想过这报应会落到自己头上吗？原来你什么都知道了。那你为什么还和沈星辰离婚，和何珊珊在一起呢？以后我们3个就这样互相绑在一起，你就想想，沈星辰他不同意，他的未来一片坦途。我以为我做的所有事情都是为了林渊好，不管伤害多少人，我都不在乎。可我没想到，到头来害他最惨的，竟然是我这个做母亲的。沈星辰，宁愿不能再失去你了。
有资格求你，可宁愿爱你呀，你就这么狠心一走了之吗？泄露病人隐私，用 B 超判断性别，谋取私利。何医生，你的医德呢？赵医生，你不过也是以权谋私，利用自己的职务替沈星辰出口气吧？你想让我走，我走就是了。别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来审判。你有什么资格继续做医生？我会把你做的这些事儿都记进档案里，跟你一辈子。如今我已经是谢家的女主人了，你觉得我还会在乎这些吗，赵医生？喂，星辰。赵老师，我不去北京了。为什么？恐怕要辜负您的一番好意了。我想留下来。跟我结婚就让你这么痛苦，需要你借酒消愁。这是离婚协议书，同意这些条件，我就跟你离婚。我已经起诉离婚了，没有冷静期，明天就离。你就这么舍不得财产？你想要我一半的财产，还有10%的股份，我会给你。你可以直接说，何必兜那么大一个圈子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是你变心在前，你和我结婚，结果心全部在沈星辰那儿，现在还倒打一耙说我的不是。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俩还偷偷背着见面。今天下午，我母亲去世了，你的仇算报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你爸妈是因为他们而死，他们是因为你而死。满意了吗？不满意的话，你现在就没事。你早就知道了。不然呢？像我这种牵着不走、打着倒退的性格，我为什么会跟你结婚？是因为我觉得我家亏欠你，我想补偿你。我让我妈去养老院，就是不想看到这种结局。她毕竟是我妈。那我爸我妈呢？他们就该死吗？就算没能在一起，我也不希望我们俩是这样的结局。你想要我一半的财产，还有那10%的股份，我都可以给你。明天就去法院，没有冷静期。你如果觉得这件事我们俩可以两起的话，我们俩喝一杯。对一个替身的感情，甚至超过了，真是讽刺。既然你的账两清了，那就该算算我们的账了。那个出租车司机果然是你买通的。星辰做了什么，竟然受到如此伤害？谢总，你还真是大方。谢丽媛，你的麻烦还在后面。招标结果已经出来了，赵氏集团以1块钱的优势拿到了标。前期的投资已经花出去了，现在招标失败，我们的现金流非常短缺。去联系一下那几家银行，
您和夫人离婚的消息大家都知道了，并且您给了何珊珊10%股权的事情也已经传开了。现在银行不急着追债，对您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账上的现金流还能支撑几天？和我没有关系，我出来打工是赚钱的，我不想跟你共成。孙凡，你来黄州这么久，现在说要走？毕竟我是两姓家族，你不能指望从我身上得到什么忠诚度。哪家公司？赵氏。理解，良禽择木而栖，我不为难你，交接完就走。谢总雅量，那我就再为你祭4周年。谢总，这是招标的事情，你是不是得给我们一个合理的解释？生意有赚有赔，赔的时候兴师问罪，我给你们赚钱的时候，怎么没见你们给我高功颂德呢？谢林渊，过去你能成事儿，那是大家看在你爸的面子上，你自己有什么本事啊？哼，你爸一走，你就把公司带进沟里了。现在的乐华尽是些负资产，我们手里的股权根本就不值钱了。谢林渊，你还有什么脸做 CEO？ 我以前给你们赚钱的时候，你们只字不提，抓着这次招标失利，你们给我上纲上线。你怎么好意思舔着脸说这种话？你要不是谢董的儿子，谁理你？你看看你比谢家现在的身价，还是展诺城的首富吗？各位，我手里的股权是你们这里最多，我才是这里最大的话语权。哼，那是过去。何珊珊手里那10%的股权在我手里，现在我的股权刚好比你多1%。谢林渊，我们所有的董事共同商议，开了你这个 CEO。说什么？我现在才是若华的董事长。谢林渊，你被炒了。等一下。我手里还有股份。诺华这么大一艘巨轮，被我开到了沟里，是我没本事。它体量这么大，如果想翻身的话，可不是那么容易的。还好我们谢家家大业大，如果在座的各位这时候想退出，我可以买下你们手中的股份。现在退场，起码赔的还不算太多。乐华肯定完了，趁现在能变现，赶紧走吧。你怎么来了？司科给我打电话，说今天去董事会。你不是去北京？这种时候我怎么可能走？公司现在那么困，你跟何珊珊离婚，分他1半资产和10%股份，你疯了？他要了，我不能不给，这是我欠的。好，你开心就好，股权还给你，往后你有怎么办？不是担心我才留下的，现在事情还没有尘埃落定，你怎么能走？需要我的动心吗？我不需要，我是想要，太想要。你为什么什么都不跟我说？你知不知道我没了孩子又面临离婚这件事有多难啊？对不起，但我不能说。我不知道何珊珊会不会伤害我，我不能拿你去赌。那你现在也不要说。每个人都会为自己做的事情付出代价，他再也伤害不了你王女士，你涉嫌买凶伤害沈星辰女士，涉嫌1起商业机密盗窃、不正当获利，我们现在依法逮捕您。我没有，你放开我！我没有，放开我！我公司标是何珊珊泄露给赵氏集团，那是违法的，标自然要重开。我现在只不过用最低价收购了股权，股价迟早会涨。
你操这么多心，看来是要进入老板娘的角色。谁要做老板娘？无所谓，我本来打算了了这事之后就退去北京。这次我再也不会松手。 소란스런 사랑도 무덤도만 찾은 이별도 알게